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天围棋频道为您带来的赛事直播，我是王强云。今天为您带来的是吴清源杯世界围棋女子八强赛的一局。那么今天很荣幸的请到的奖金嘉宾呢是曹大元老师，曹老师好。哎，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为大家讲的是金彩英对周鸿祎啊，先带来这盘棋。哎，金彩英目前在韩国女棋手中是排位第几？呀，应该也，我觉得在前三列吧，前三嘛。就是崔金、吴又贞之后，感觉金彩英也是相当强劲。反正起码是第前三五应的该竞没有争什者，么对对悬对，念啊。前五，对，是。啊，我们看一下，这是他们比赛现场。对。啊，比赛是在福建的福州进行。我们看见了，这个是三位中国女棋手。对，八强目对。前是三位女将。这是周周鸿鸿祎，祎，等于他们其实还是在这个线上对局的方式啊。对，这次是就是我们参加就是这个吴清源杯的我国的女棋手在对上韩国棋手都是在网上下，啊，是，这是一直赢，一直赢。他今天是对藤泽里菜。对。那么我们今天其实稍过一会儿也会给大家带来这盘棋，对，哎，这个是方若曦，对，代表日本出战的牛龙子，对，方若曦是00后，现在的势头也很猛。其实今天的八强赛应该说都是好胜负。是，已经筛选过了嘛？筛啊选了2轮了，下来就啊，进是入的，了八强了。是的，是的。今天我们讲的曹老师，这个周鸿祎和金彩英，他们都获得过吴清源杯的冠军。金彩英是第一届，他是赢了崔金是吧？对，当那一时是届，2-0，当时还让人们挺震惊的，但是也证明了其实金彩英确实实力是不俗。是。那我们好的，就赶我快们给就大家带来这盘棋。进入棋局。金彩英的黑棋，对，这个金彩先是金彩英执黑是吧？比赛用的是中国围棋规则。中国围棋规则，这个是黑棋贴3/4次。黑棋小小目，目。棋小目，周鸿祎，流行型，这挂了。拖。猜一，这好像就是一个非常流行的下法，怎么这样？对，然后就点角了吗？啊，点角。对，他也没挂哈，这儿有个小目。是，挂角应该也是常见的下法吧？如果要是这，挂，是可能低挂。高高挂挂是的话，我就拖，又拖了我就是把目直接走掉。其实挂下是可以不挂，说不定我也是尖了走一个，把木拿你要走。先走一个，交换几下再点角就亏了是吧？也不一定亏。不过你如果完全不走的话，可能确实是没什么便宜了。这样哈，如等果我再再点加角，过来的话，对，这几招有可能方向就不太好，先是，定型定就是早如果了，你再点角的落话，个后手。他加过来了，是。因为这棋后来我们是看见了。白棋这局部啊，争了个先手，是在这里拆了一个，对，是吧？这时候黑的如果要挂进去的话，那当然，基本一样，我基就本肯一定也样，这所样以这想，挂应该不太好。不挂完之后啊，应该黑的是会拆的，应该是会拆一个，他就不点角。花一手那么棋，这个应就是成为另外一我盘手棋一个手和角手这这边，两个手都角，可以。这周鸿祎喜欢点角这是不是金彩英金彩黑英，棋金彩英现在的点三三，点3/3了，长，飞，是，这个是定式，顶了以后一般，搬啊，然这样的后，白的这可能是暂时是能算是先手。
拆了一个，拆在这儿高位，被其紧逼住，这个毫无疑问是一个大厂。这手走了，因为这个地方，我们常见的后续的白的拆是会拆在这里，对，脚上拆有完点，之后以后脚上还有碰，对，这个是，这应该要正直有力，比较厉害，好像然后就靠这一一段，段，这个目前都是定式的，这些棋手都已经不能用熟练掌握这个形容词，这形容词还不够。就是已可能经就是到，闭着眼睛就能像这样了啊，对，大家是，都非常熟了。但是我们在，看节目的棋友们可能有些不是太熟悉，就这个棋形呢，是现在是流行是白的是往这拆，不是紧逼住的，紧逼住的话有一点点不好，真的被有空被白棋补上的话，你这里就虚弱对，这方要可能了，欠一手。他是希望你还要补这个地方。你不补我怎么样都能够进来，然后呢，如果正直有力呢，是有这个手段，对，靠一段，一段，然后你这搬靠的是你都走这个呢，我我就也是搬，搬，是，所以这个棋可能大家看到过有这么定型的是吧？然后一小尖，尖，这个局部白的稍微便宜一些了，对，应该是这个定是，型白的总不会亏的，你要拐过去的话，这个黑的比较扁这个空。是。所以呢，这个是大场，因为白的拆了之后，脚里马上就有比较厉害的后续手段了，所以他抓紧时间就拆了一个。白的也挺冷静的啊，就直接就扛扛住起来了。啊，他也没有选什么复杂的变对化对哈，对，就直接这样。周红也下得挺冷静的，挺冷静的，就这样。黑棋下一手棋从这地方挂挂进进来去，了，哦，他选了一个意外。高挂，是。有点意外，这这个下步白的我也觉得是意有外，点少啊，见，整体的不，下法。这两手棋都很少见，不好知像道他们这个，一下来的每一步棋，这个好像都是要好好的要就是说想一想 对，首先是走这个，我们一般觉得这儿已经有夹击的情况下，对，可能就是黑棋这个方向，我们也觉得不太好，对，但是再走这个，是个什么意思啊？就是，他觉得这边，进攻再进攻，这棋，有点重复，稍微有点重复对的呀，白有个棋，子了，而且还都是高位，对，草普是通的话就拖一个，其实以往就是一直有这样的下法对呀，把他的根据地先给他搜掉，这边我正好夹着你，的。对，现在好像。从黑白都 AI 行，的角度来看的话，这个拖它也是它所能够推荐的一个下法，是。就这个下法已经不怎么见好得着了。像对这他个下法不满以意，前最初啊，就出现了这个高中国流。那么我想就是追溯一下这个中国流的历史啊，最初低中国流是我们中国棋手，先下出来可以这么说吧，的，但是就最初的这样的一个下法，不一定是中国棋手先下的。但是呢，中国流这个下法呢，是确实是由中国棋手大规模的运发用扬光到大了。比赛中去了，就尤其是在当年60年代的中日对抗赛对抗赛，中，当年可能还叫中日友谊赛比赛中呢，就中国棋手都是采用的下了中国流，低中国流。这个是在陈汝德老师的带领下嘛，就下的低中国流。但是慢慢的，后来啊，日本棋手当然也低中国流下的特别多了。对。就日本的超级流棋手在很多的，就是在他们国内的，最顶级的他们的范棋的大赛中，三大头衔赛，名人本因坊，棋圣比赛中的范棋挑战赛中，都大量的运用这个低中国流高。后来呢，又有一个高中国流的想法。这高中国的下法呢，就在我的记忆中呢，主要是由日本棋手下出来的。当年啊，选择但高，是呢，这个当年这个情形啊，挂进去是有的，但是作为白棋方，就是这个中国流的这一些白棋方呢，好像都是是非比黑，较多，非这个是比较多，对，然后一脱退，
或者脱了靠，脱了靠对，以后，实际上就其是实也很很多，多种所谓的定式吧。当对，年是，就是我下下的的下，不亦乐乎。对对对，下的我们都是下的很熟练的。现在呢，已经其实已经属于被淘汰的定式对，现在了。都是没有。不过好像操作，我觉得这个鞋好像托是现在还托是有是的，可以，托是尖有。一个是不是也行啊？接。也许在 AI 的眼里觉得缓吧，缓慢一点对，哈，要接触黑的肯定不会挡，对，挡的话挡呢，就当然黑还黑原这就个不好。白棋可以接，好像就是尖了跳是吧？这样子。可以吧？对，这个我不知道，如果这两个交换随便说猜一个啊，或者这一类的怎么样？这个当然也可以了，补充的下法也是可以是。的，拖实一个战就这是个是拖呀，拖一还个是拖？是有的，那这个想法有点意外的，我还真是第一次对，见，那倒是怎么几说？乎我几乎我也是第一次见，对，就是一般就是怎么说呢？碰见这样的局面，就是脑子里不大有这样的一个想法，然后呢包括另外的一个对，这个家我就觉得可能走这个都比走这个容易想到，就这啊。个还觉得好像。低配合一下，这个都在高位上，不知道该怎么理解这张对，棋呀、是，啊。是挺的，突然的。然后黑的下法也是我对，想不明白这个棋啊，走这个了他，曹老师。是，这个棋应该怎么说呢？我突然就想起一个词，叫“定势无法替代”。这个当年是一个，就是说，在日本的围棋杂志上，棋道上，连载的，有个专栏，就是专门研究一些变招，定式以外的一些下法，就是让人稍微小小有点意外的，比如说这个夹击，比如说现在这个，这类明似的白话就是。了，这是一种日语的表述吧，中文可能大概这么说不太对吧？对，我们还挺比难如理说，解的。我说一个无法替代，这个话可能不太通顺，从中文的语法上来说的话，反正冷不丁，咱对，平时不用这种词儿，要定式无法替代是，这但个，是大致的意思，其实曹老师就这样的定式是比较少见的，对，对就进吧？入了就是未知的领域了，一个局面嘛，双方都很未知，是。比如说这一步。这步其实有很多种下法，白棋的接下来啊，就是这步棋之外还有别的想法，应该不仅于此吧？曹老师的意思就是也可以不震他，是吧？对，不理他。对对对，也是有的嘛。比如说攻这个子，比如说拆个就一，这个走也出是有，来从这里先来。是。当然这个是比较容易想到的一步棋。先给他震进不去。过那这个地方有一点点的缺陷的地方，就是。这地方它有老一直有个点，有个点，对，就别弄不好，让他两边联络，或者因是为他求活的时候对，特别你如果舒服。不联络的话，白的也许会遭受某种程度的损失。好，我们看一下它实战的进程。这实个战棋是是震，然后跳，黑棋跳，对，每一步棋啊，就现在开始的每一步棋，在我们看的过程中，都会想一想。就是打个问号，这不先下这儿了吗？对，就就觉是这样。得走的比如说现在这个情形，是，也可能会想一想，白棋的下一步，对，是不是可以下在这儿，或者下在这儿，就是从这个层面上把这个子给那个隔离出来，让他这个变亏，因为这两个就亏了嘛，明显亏了，你要死掉肯定亏了，要活目前来说。黑棋这颗子要活太艰难对，让了，他在里头难受。那么这手棋或者这手棋都是可以的，棋形上也许这个好一些嘛。他可能那么觉得被一般扳有我就点接不嘛，舒因服，为这个走完之后，黑的这个地方还眼位还不够，没活。就是并不是说我走一个就能活了，我走一个也走不活，这个很关键。就是黑的扳了之后，比如说这一个局部黑棋一立，黑的就活了。大家要注意，就是说这个就是说一个标准啊，是下围棋中要经常要掌握的，用得到的。就是你一手棋它能够活，跟一手棋走不活，差太多了。对，
这个界限，可能有的时候就是一种生死的界限，嗯，因为没错。这个太大了。这个就是不活的话，你这块棋，你就已经处在一个受攻的状态。只要对，我出你来，反正不我能特哎，别放心对的走。我出来马上就攻你了。否则的话，比如说哎，我走这个，我再再攻封，你，你哎，一我可走以就活活，了，那就嗯，那一点意义都没有了。是的。现在你一走也不活，这个就完全就不一样所以就是也不担心他了。败，是这个道理吧？对，曹老师，就是目数是有点大，但是走完之后呢，你只是有一个眼，没有两个眼，嗯，这个是可以容忍一下的。作为白棋来说，因为这边啊，实战的话对，是我们看一下他的士长，他时间让长，白棋藏进去了，嗯，现在被黑棋这里点，这时候点很厉害，抢手啊，点这个哈，对。就是刚才我们说的，有可能想联络。因为这位棋形上第一杆它挡是要往吧，这下的，对，嗯，挡黑的怎么办？搬一个。黑的搬一个，对，哦，如果我就不给你过，哎，对，比不如给我过，说我的这我接上，你这个肯定得接上，个冲我就断这个哈，冲断，这个黑的还挺舒服的。太舒服了，黑哦，棋，这但样，可能你还得长，打也没意义，打我就打长一完个，还欠一你来招，切，但是你走嗯，这个呢，我就跟着你贴贴一住个，了。这个黑棋。这里的棋形太饱满了，是的，这个形状就是一个挂角，然后把这个子吃了。对，这里的话，比如说你再藏一个，这里可以大约可以看出这个呀。啊，其实白棋的很效率现，也不能说是很了不得，对，但是你这里是死一个棋啊，白亏一手棋，就这里对，你扔了一个。当然，这个时候棋没有的话，这个棋形是白棋有利。黑的是个有点重复，但是你多一个就它就完全不一样，是的，等于浪费了一手棋，对这吧？样子的话，还是黑棋黑非棋常好，满意的啊。对，所以它变成功，它现在不能够挡下去了，变成那就是黑棋这个刚才的这个打入的意图，到这个功。时刻对，就出现它是完美实现了它的意图。这对，当中呢，嗯，有几个作为白棋来说呢？是可以，就是思考一下的地方。第一个是个正，啊，如果不正，我可以直接走单上，跳，那么嗯，就这个就很可能会自然的消失了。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时候是一个点，对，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的，对，嗯。是，让它这个能变成损棋，对，因为这个叫好像 check。在白棋扑克好像也没什么。觉得它你如怕果这样飞，的话，对，我就飞一我就个飞一吧，个。嗯，是，没什么大关没系，什么大不了。对，因是，为黑棋这个方向，反正对，它方向也不好，也然不后是你很明自显。身棋形不厚，你要加鸡啊，我就出来，嗯，加鸡啊，我也就出嗯，嗯。来，出来我就跟你处在一种对攻的状态，这一带，白棋将会有巨大的收获，如嗯，果把这个子吃掉的话，对，那么这个棋感觉看比看他现在的这个实处战现在被一境，点的话，他有点困惑。那白如果棋他说我再从这边挡呢，我如果就是想这不边给打你好度像过，也不太好，这地方他一般你总是哦，没棋是形，的，就是我如果硬他一走，你接，你看看你粘，怎么办？我这儿不好下对，是吧？这地方我冲出来了，确实是，由于这个子，这个也不这好个时候下，还不如在这儿呢，是吧？这样我还能挤，现在我可都能挤不是，动，我也不知道怎但么走。现在不行了，对，这就白不好棋。下。就是怎么都不能阻住他，你只要挡这个，他搬这个；你挡这个，他搬这个。这个这扳个挺他厉就害下到你的腰眼上，很啊，难受。很难受，那他只好粘啊。他实战是粘了，对，嗯。粘然后黑还算棋行吧，黑棋小小尖，尖。哎，哦，他想的是你如果这样我好下来，如果这样我能下来哈，对，当然这个小尖白的也想得着的。就嗯，是也会想到黑的会小尖，嗯，那他也没更好的办法。小尖呢，小尖这个棋形达到了一个什么效果呢？现在这两个子跟这个子是联络的状态。对，断不了对，这个地方，这个棋形拐人非家常可以好。虎回去。对，然后这个子跟这个子也是处在一个联络的状态。对，正好，你看你对，尖这个，虽然这边是有断点，但是我这两个子是联络的。这样，实战就这么下的啊？对。实对，战就这么走下的，了几，我们看一下，他白的嗯，小尖，黑嗯，的爬，他又急，
黑的还能粘一下，这个粘能粘一个就很厉害，对，因为你不能粘，如果你单度过它一段，这个白条当然满意。它现在你这边是个卵头，对啊，这个粘人家是要打下来，对，要打下来，这个地方有了。所以，假如你拐下来的话，我这边就打下来。对，这下没招了，这只能粘这边再冲下来。对，我这边我还有活路，不敢这么冒失，所以它还是虎一个，但是这个的话，虽然说把这个子能冲下来，但是我觉得黑的也没有什么不满意吧。对，是的。啊，你这个挺厚，但是正好我这有个头，我的方向啊，包括这个棋我跳一个。他这个很冷静，防守了一个又，这一带是不是也可以不下？不下，不下也是可以。拖一个，拖一个，拖一个，我真拖一个是好好棋啊，这个。拖一个，我应该就只能外搬，你退出去。我退，您是贴我是吧？我贴就活了。你还冲我一个？我在看我什么冲，但是我冲一个，冲一个有点问题。好像也不影响。对这。啊，打出来了。对，这也不是很大。对。不是你接上我拐出来了，是，对，就是一步走的话，好像黑的也没什么生死的担忧，那除非我团一个，我先给团了，团我再拆也好，没什么关系，是，好像不要拆一，现在先不齐是吧？现在没什么严厉，现在大的地方挺多的，下面大肠也大，这个也挺大的。飞一个，对，是的，这个一飞过去，中央啊，白花花的一片，对，这个黑白一下子就反差出来了。跳这个，可能他还是对这儿比较满意，有没有这种可能？黑棋啊，比较乐观，对，他就可能觉得挺满意的，我就问，也有这可能性。白棋是猜这个。白棋也有下这个的心情，有，因为下了这个之后啊，他完了第二步，他这里也挺大的。你如果猜一个，那我正好这个，我就这个还满意。对啊，对，所以走这个有可能跟白棋这个交换。黑的在出头的地方走一个。对，那白的要走这个还是能够走到的。这个大。对，这个确实是一下子。这个特别大。走完之后，实际上呢，白黑棋这一带还是薄的。虽然猜到一下黑的是有利一些，就是白棋有机会是可以往这里打的。对，打入我好像这个子不敢跑了，脚上有点严。不敢跑，稍微这两个交换呢，黑的稍微有利一点点，就是我打一个跟你这个正交换。本来你当然盖住我啊，什么的都有，靠住我。是的。不过这个还是蛮严厉的一手棋，所以这手棋大。这个棋如果能跟这个交换，如果白的再猜，这个应该是一个白的能够满意的一种行棋的步调。他是战士单猜，直接拆在这儿。单猜，他希望黑的还要在这里出头，是吧？出头他如果这样出头，他可能就不飞了，他都没往这飞过来。这边也是挺大的，不，这个不，这个没意义。黑的应该不会。黑棋以后可以洒脱一点，就直接从中央。来削了啊！这手棋很大，实战黑的下在这里，是的，这是不错的一步棋。白棋现在等于是整个局面，曹老师就等于是把所有的重心力量都得放在这块了，对吧？他的子力都在这边。目前是这样，中央这一带，如果单数边边角角的失控的话，那白棋是应该是落后了。还是要。把这个模样反正得经营起来。对。他先在这儿走两个，点了一个。他先点一个，是吧？但是这种棋，审得不明吧？现在都是，现在都是就是行棋的步调上都会这么走一个。然后呢，走完之后呢，再从这里走。对。反正有了这个，他不准备在这一带，白的不准备在这一带施展手段了。所以他就放心了，就在这里坚定。是。然后他飞。还飞，所以这个大。走完这，现在这个局部等于被黑棋先手走到了。是的，这个交换，反正黑的肯定是无比满意啊。对。
他也不从这个地方缝里再走了，对，就像刚才曹老师说的，他走在哪个点了？这个这里飘了一个，好像是，这个下的挺不错的。啊，这个点让白的也挺难受啊。嗯，围肯定现在没有心情围了吧？这好像没法围，只能攻他了。围这个啊，这个不是不怎么失控、啊、对，底下还有风、嗯、它是正正正这个棋，这一棋的步调应该还不错了。对啊，简川老师，你说这种棋是不是就属于这个先捞后洗的范畴、啊、对对对对对，是是，先捞然后把你这个中央的模样要是给你洗掉、嗯、他爬，嗯，白棋还是蛮难掌控的呢。又爬，嗯，又爬，他先稳住一步，嗯，这样感觉黑的还挺飞，嗯，这样是不是就活了呀？因为还黑了。步调很好啊，是啊，觉得调子就是越来越喜欢黑棋了。白的又在中腹形成一个皮，嗯，它空在哪呢？没啥用。全局最大空就下边这个二十来目棋吗？是的，还不是很大这块空。就是黑的黄色里毛咕咕也有五六目棋了。对，反正它至少这个不会活得很惨，感觉这个。他现在就先走活了，好的啊，嗯，活的，爬一个，黑棋步调不错呀。哦，他还脱先了是吧？不，他长了。嗯，嗯，跳。然后黑的跳，那确实啊，曹老师，您说这一串下来，如果白棋没有什么明显收获的话，嗯，黑的相当舒服啊。对。黑棋相当舒服，嗯，右上角这棋形看着也很满意，对，挺好的，因为这个角好像暂时应该没有什么招，哎，就你这点了一下之后，这个跳就成为一个绝好点，嗯，还补在这个地方，嗯，那我们这个白的只能想想办法喽，他这个这是强攻了啊，跳在这儿，这个已经是一种不是正常的一种棋形了。对，正常的话可能是飞的形状，对吧，或者是往这种地方点，可能点、嗯、这个当然对它的眼位的胁迫性会更强了一些。是的，看看能不能走出点东西啊？我觉得这个哎虎着了一下这个地方。哦，虎还得硬啊，这有冲断，咱没办法。虎它当然这手棋也有心情下。嗯。那就是曹老师就是这个样子的话，那意思就是志在吃棋了。不吃是不是有点损失过大？不一定的非吃不可。其实这个本身也不太大。是吗？我十来目棋，我也不敢下来。我可能十来目棋。嗯，我走。对，我下可能不如这个大的一颗。哦，吃这个。这个也挺大的。嗯，走后吧。是，也有粘上的想法。是。嗯。粘上，非常想粘上、嗯、他是走这个。这个棋。粘上因为黑的会更苦一点，我觉得这里。对，给他压力更大。哎，这儿没子吧？对对对、嗯、就是这个没有他走起来。防止你什么时候飞进来啊。死是不至于死，他就是随便走这类的应该是也能够活是能活。但是我这样我即便点啊什么的好像都会严厉一些。是的，想接呗、嗯、这个挡又被他唬着一下。是挡这个他这个稍微有一点委屈啊，黑棋、嗯、他是先长一个，他先长啊，长掉了一个，是长这个，对，长这个白棋接这个应该是命令型，对，贴这个应该也是命令型、嗯、然后他走这个宣告这块棋活了，对，确实是活了，这就已经进活了，对，哦，已经进活了，就是无论你外面怎么走，对，多么的厚，因为你走别的话他都不能走这个，就已经两个眼了、嗯、下方一个上方一个，对，就是你比如说走这种他就一走这个就活了、嗯、你走这个他走这个也活了，所以你非得走这个，走完之后
这里边它也是活的，对，这好像没有办法能够，比如对，说我走这个，它可以，正好长应该就活了。尝一个活，你这可能要走这个吧，搬一个，搬，搬它一个挡也能活，挡也活，肩也走这也好。活，这肯定活了，没对，问题，活的有点大。嗯，所以它。哦，那其实黑棋的账算的也他明后白来了。下什么这棋？你说他现点在这个是是吧？吧？哦，他啊，不搬好一下，下呀，他搬，人家还挡上了。啊，挡上也活，对，这嗯，官子挡上更好。对，你点进来没有用，点完还是火棋。点上是接，对，然后你再只有点这再点，个，他就他顶可以一做这个。啊，这个到以后有个个。后官手子，双火。对对对，对啊，有点那个。嗯，嗯，是。是这样，搬了一个挡这住。个我们可以看见，这个黑的这块棋是活的。嗯，那是不是曹老师黑棋的账就算得比较明白啦？他就觉得我这儿只要铁活，咱们现在就能看见的地方，你能成多少目，咱们就收一收。对，嗯，很这个没事儿了。沉默也有点可笑了。这是贴着白黑棋的墙成空，点一个一飞，这是绝对是最高效率。不可能有更高了，啊，嗯，是啊，是这个吧？有点不忍心。但是也只能这么想，这个下的也其实是挺好嗯，的，嗯，哦，他就把这块围上，那就是这个双方已经非常的清楚了，走的没有什么战斗。你看他这么一走，黑的也不往里去了。他也不好去，不过。比如说我走个这种呢？这个你本身没啥便宜的，我搞不好我还可以把你吃掉，因为我这个刺有点先手的意思，然哦，后一对，靠刺把基你本上靠是您权利，我得占，掉，啊，靠一个哈，对，嗯，那我搞不还损对，没啥意思，这个也走不着，它有个嗯，刺，哦，等于这儿进不来，刺就占这个，你如果占这个的话，那怎么这一做都行。飞就死了，就对对，冲下随便了，来了，就那就不行，对，啊，等于所以他只能是，走这个，没什么。哦，就当差然不这个多一不次。走，不不走走也也许差不好一点，多，也许好一不走的话，也许就是他有可能会点进来，点。对，他是把这个点给卖了嘛，黑嗯，的希望能把这个点补掉，补住，先虎一个点是没有了，嗯，白棋跳成空。对，然后他就收，那他判断清楚啦，这样，这么简明的。嗯，那这棋啊，其实还是挺细的。看他又他，压了一个，对，那白棋这里突然就成了，得有个25目吧，不止。对，差不多有25目吧。是。这一带我是不是有机会是能笑到这？嗯，我杀不掉。嗯，他走哪了？他跳进来。跳进哎去。呀，黑棋全盘感觉就是一个主打，就是一个稳啊，也不考虑别的了，就跳。过一会儿可能再把这个跳一跳。哪里啊？我说这个底下嘛，过一哦，会儿这个再大，跳一跳什这么个的。大，这个大绝了，这个。啊，反正蛮舒白服棋的。下能走到这里，这对，这招很大。其实走这一招已经从实力上已经把前面的损失补回来大半了。这手哦，棋这手棋哈，实力守得非常大，就是说我们很多棋友啊，包括职业棋手，很多下棋的过程中往往会有一些就盲目的失控，比如说这盘棋，对，现在的黑对，棋，行棋的过程中啊。就是会觉得黑的比较顺畅，比如说这个角撑这么大，这个也是当初也是取得失控，这个中间活得很干净，这边也活得很干净。对。黑的从棋形上来看，你目前来说你找不出效率低下的地方，是的，他所好以像觉得挺顺黑利的的，应该不太坏，嗯，对。但是我们这个再看棋几步还很啊，早哈，现在他跳进去。然后他冲了夹注，曹老师，冲了加注。冲了夹注的意思是你如果要吃，我就给你了，是吗？还是我会粘啊？他是哪里又交换了一个？
八哦，这个是两步操，啊？把你送回去。点了一个，来，对，先其实给黑点棋回是去。对，有一点点惨，他必须得补一个。这个两个还是挺便宜啊，反正黑的也就认了，他的，认当时就这么选了。是，嗯。他是点完之后，这个时候点的，点这个，接着他回去一个，然后冲。这个已经就是得了不少目了，白棋，哦，对呀，因为假如这个地方你出去的话，这两个你交换不了。反正至少让他缩了一个。对，本然后来黑棋不需要他又补，冲，嗯，挡上冲了俺打家，上，嗯，咋吃？我猜他是不是要粘住啊？上问号冲进去啊？可能是吧。要不然这个是不是也有点太大了？这招。打吃他要粘住，对。哦，应该不会被拔掉。你如果打吃他要粘住，对。嗯，如果我往里拐，他就拐还接是过先来。压一个，压一个有先可压能，一个也挺压稳，一个嗯，也挺稳健的，是对，吧？我打这毛样线。黑的好像没啥得的，对。嗯，那么你要查长我我再一这走，嗯，这个压力还挺大，他没有敢打。不是给我一种感觉，操，就是黑棋可稳了，现在。黑棋可稳了，啊，这个但形势有没有他黑判断棋。的那么好啊？黑棋现在是冲这个，对，他是从这里冲进来，我感觉冲这个是不是小这个大好像，啊？啊，这个比这冲要大。是，这边他担心什么？担心白棋搬一下就没了，是吧？我搬单走还是搬一下？搬一下，搬一下有损的地方。那我就单走也可能，嗯，也行，有挺机大会的。再搬。对，但是这招，嗯，应该也十五目朝上不过你吧？现在搬他就外搬了是吧？对，就不知道该怎么选。这个特别大。我们看一下他实战啊，他是实嗯，战是冲进去了，是，可能这个地方黑棋没啥意思，我觉得。是的。感我觉觉得这冲块了两没下，破着什么木啊，对黑棋来说可能冲了一个寂寞，根本没什么东西啊，不是。你这里没几目棋，是啊，五六目，是的，是的，十是目，的，这个题就特别大。对，这题对你现在呀、啊，又不能接的话搬搬进进去来了，了，嗯，然后他又走的是这个，挤住，所以六木又没了，对，我这个还先手提掉，嗯。这个白的很好掉是的呀，了，啊，是的。这个冲进去，冲进去，我们自己。再来看一下他有多少目，就正常说他能够挡住，以嗯，后手挂那边棋都不管，冲能够挡，这里就算全是目，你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对，是顶破十天，目十目都数不出来，达不到的，对，十目达不到。对。你现在，当然你冲的过程当中，这里就不要提掉两个，先不说，这手棋十五目，总有了这手棋价值。所问以题黑棋这地方是亏了五目左右。是啊，他而且感觉就是他这个是不是过啊？度求稳还是怎么样？觉得这个冲进来真的价值不大对，呀。啊，这地方判断失误。那我有觉可得能啊，虽然是。有很多种惯性，你冲了夹住我不是一冲就把你冲破了吗？实际上，你冲的过程中，你看这个冲的过程中，它这两已个经挡，有，嗯。它已经这里已经便宜了。打住你对，一个，打住白然后棋又回把来你了，这个提掉，是。你又不能接，这个又提掉，那么这一带你已经亏了，一目、两目、三目、四目，啊，这是点出四目，这边你得了一目，可能就算你得所了一目啊，以啊，三目，三目，我这是一一目二二三，三，三目加三目，白棋下面已经得了六目，六目是。你冲过来破了我十来目，我这边已经得了六目，那太小了，对，而且刚才我们说，就十目都还要画问号，其对。实也都所没有。以，特别是看到什么周鸿祎在这之前点一个跟这个交换，更便宜了，哎，对呀，那本来我理都不理你了，现在如果这样，我理都不理你了，对，走到对那吧？边，这两个目数大概也便宜两目左右，嗯，是的，啊，是的，是的，所那就以是黑这棋这个些，优势意识有点太浓了，对。
他感觉上，可能现在就没有事了。对，这个一心求稳，其实发现也没有那么稳。白棋先挤了一下，接上，再哎，这挤，个太大先手关了，这键，个太难了。这一下子还得硬，这个跟刚才我们说能跳到，那简直差的不知道哪儿了。对，哎，白的呢？走走，白的是走这个。哦，搬，搬便宜吗？搬吗？走，交换了。搬还可以吧，他想冲了打了打了，对，就对等棋于当然作为他黑多棋了。来说，现在脑子我觉得可能是木的，他应该打也这许个。不大会想到这个了，那如可果能应该打这个，但是他也不会想了，哦，现哎，在，还真是曹老师，这哎，冲不是后手吗？冲我就不提掉了，提掉就好了。是的，这个，不是。这个你对，再封住我这空，我就走到下面来啦。对这呀，下面这家什么抢的也都大很场，大。是的。这样看的话，白棋这个提了，反而我还便宜了，就把哎，那个卖掉你了。要接上我总好的，我再挡住也好。对，是的。现在实在黑的是单挡啊，对，被他挡了一啪啪下，打了2下，提掉。对，这个就跟刚才有点区别。将来你再打吃，我一粘你，我这多一个哎，粘，对。这个是对，便这一宜。算算是我接上这个地方，这个打跟这个提，白棋是白获利的。对，然后他搬一下，啊，搬一下。搬，没有走。这种地方是只要不怕黑棋在这里立，白的就不应该搬。反正当然也可能，可能很多时怕候你说，也无伤大雅，就是没关系。然后他是哪个贴贴起来。起来？哦，这招大。也就是这个时候，其实形势在不知不觉中已经倾向了白棋。逆转了是吧？啊，对，看上去是这样子吧？是这样子，黑的挡一个。就是白棋在掌控啊，黑棋在在空萎在变缩，小啊，黑的在不断的萎就是缩。白棋的黑棋这块空变小了，是。跟刚才的就跳进去的时候变得小了，因为你这边被提了一路少了4目棋左右，对吧？别的地方这个空没长。这个地方，别的地方都没什么区别，但是白棋没少空啊。白棋的这个地方本来也没什么空的，现在已经有六1、2、3、4、5、6、7、七应七八该目有，棋，然后这个地方长了10来目。对，是的，这个出入可能确实是本来的优对，势他也没那么现大，在贴，搬，它是硬搬在这儿哈，扑一下，提掉。提掉，其实白的利拐，也挺稳健哦，那要这样说，曹老师，那我先的，拐一下不好了吗？把这拐了，先拐嘛，你早先拐嘛，不肯拐，早先。后面嘛，可能就是一个关子了嘛。他现在这个棋，这被他扑一个，以后被他打的话，还是有他点就有痛可心能，了。对，就是他先得把扑，这个他提掉，劫做主，反正，没走，他没提吗？提了，提了，然后轮轮黑棋下，黑走中间是吧？打吃，你看他一会儿画手术题，多亏啊！是的，粘，搬，观察就走回来，头一个，然后再把他的提了。对，他还得换一手，还是感觉黑棋似乎没有觉得自己很危险，收的也挺温柔。很温柔是吧？黑棋现在从实控上来说，我觉得这贴目已经困难了。是，看上去白棋还真不错了。白走哪个了？现在是哪里大了？白棋贴了一个曹老师。怕出棋吗？怕穿进来是吧？对，怕穿进来，穿嘛就后面走一个，也没关系了。大概就是个破了5目棋，穿一下。小尖一个。要，周鸿祎搬进来了。这个拼搏了，这个就是个他劫觉呗。得自我己的打棋上来，白路，的也比较轻呗，白的打一个，再打进去厉害对，反正你也花一手了，也行，这边劫挺多的。对，他是退让，这应该也没什么办法可。对，这样，反正白的没有不满意。他把这个解了，
这个节目，对对对，它上面他们一直没下，然后才走这个，对，走完这个，然后现在白棋走这个，嗯，黑的冲，挡住一家，啊，这是他的权，哟，还没有哎，一家吗？我还说家的时候，本来以为是他的权利呢，补一个，他这地方棋一个，有一个棋是吧？哦，便宜一目要求，就让你粘住，那挺好的，嗯，对。他这个目数他是方面都先走的这个，啊，是吧？对，对，一样。那他就要你这个，哎。这个时候大概黑棋才意识到形势不太行了。就是说，现在如果他要粘住，可能跟他的预期差太多了。对，这个目。这个粘住一差，真的差很多目。啊，不，这个又被他挤着了，等于本来挤不着的地方。是的。本来挤我是唬住的嘛，现在等于粘到这儿，将来有可能这个斑粘就不是。本来挤是这样，本来如果没有的时候，我不走的话，嗯，我现在走这个再挤，我打你一下，你如果走掉，我就没有挤了。这个地方要差两三目棋呢，所以作为黑棋来说，这个时候如果再不意识到形势不利的话，那真的是。要让人家质疑了，这个他当年的这个吴庆元杯的冠军是怎么拿的？因为这个地方我们注意，我们看一下，假如双方什么都不下，嗯，这地方白棋怎么定型？白棋比如说走这个，我当然挡住，以后就没有了。我先挤呢，我可以先叫吃一下，嗯，哎，那么区别在什么地方呢？我们看一下，他实战是这地方已经有冲了家，对，冲了家。周鸿祎这两手棋下的太好了，太舒服。这两个一尖一急，让瞬间让黑棋没应手了。你说他现在又不能打吃，因为有这家的关系，我把这一吃，这个你接上我，这个你受不了，对，是吧？你又走这个的话，你看当时如果我这么挤的话，我这打吃是我的，对，差一目两目三目，这地方差三目，真的。而且曹老师还有将来，比如说我收住以后这个斑粘，你还得补。啊，这还要有，对对，那还要继续收。这个是差三目，你看是。这个太大了，是。这本身就巨大，这能打着。所以受不了。啊，那他应该这个下法是不行了吧？这走了一个不行了争啊。这个他，你看他是这时候才放了反击。对。他现在反击在这儿，那这个棋白棋是不可能应他的，这个棋对黑的太重了。这样，哦，他想分而制之啊？不是，他不是，你能够提的话，他就下面叫吃啊。你现在提打吃这个地方有问题的。嗯，我就这样粘上。你粘上一个，这里有斑，一个我这里叫吃的，一打吃还有一个劫。哦，我没打到这一下。对，没打着。嗯。哦，你打到这下我就死翘翘了。你这个我就挤住了。哎，就挤死他。啊，所以如果整成这样的话，那当然黑棋还是可以的。嗯，这样。但是他有利，就是这个时候啊，这个时候，嗯，此时，嗯，这个就是。打出这个，嗯，现在，嗯，就是这个时候，黑棋打这个，白棋打这个。当你走这个时候，白的先立，这是一步好棋。你现在只有退回来打劫，提。这个地方的局部是什么？好像是死的。也没活。好像如果我一旦粘上了，这一打挤，对，好像就死了。嗯，对，我可以藏进去，你也是，藏进去，你这几个不能要，就是这几个都不能要。是的。挡一个，就死了，对，棋就死了。好，这个就形成结争了。对，就这个结，黑棋不是无忧结，它就是白棋提，提现在白棋现在该白棋提结。嗯，黑的提。黑棋提。嗯。然后白的。白棋小结。再胡一个，黑的再提过来是吧？啊，对。断。断。那这个棋应该是。对白棋来说，确实是损失了目数，但是如果收获足够大就可以了。哦，就是这个。白棋就接上了。粘上。这块棋活吗？不，这块黑棋能活吗？
这块棋啊，这块棋提是先手吗？提不是先手啊，提我可以打到这儿提肯定不是先手吧？那我随便走一个，你这不一个眼，这个是个假眼。这儿也没有眼。对，好像黑本身不要说这里，这块棋你都不太行，对，是吧？这个局部好像，如果说我外面有个，比如说那边有无数劫财的话，我好像可以走这个。不是这里你总要打劫，你要我走我这不打了一打，对，就是我就解给绝您打活是劫吧？啊，好像是这对，好局像部是是绝活活，不了了，已经。结果，这里有个结果。黑的他也是万没想到走了个这个造型的，走这个，哦，他是挤这个先手。对，这个是先生。是，这个也就是白棋只要读秒之后不要乱，应该就没什么问题。这个现在白的下法多了，是不是快完了？是曹老师，这棋有可能，马上就要结束。马上就要结束了，我这块棋应该就不活了。你看他这个提是后手，后手，对，这一这手个就差死，太他走多这个了。这一接怎么活呢？我就。顶是先手，靠没有用，靠我给对，你吃了，没有用。活不了。这边早就等着了，这白的多厚？是的，所以走到这儿156，白棋粘的时候，他是结束黑的就认输了。了。好其像。实可能这我估计啊，这金彩英可能只是最后的20来手棋才意识到形势已非，就是您说他可能这边已对对经对，完哈，所以这盘棋在下棋的过程中，我觉得他心情还是挺好的，一直，是，就是只是最后当然是不太好，但是他在过往的时候就是布局到中盘阶段，他一直可能自我感觉自我良感好，觉对，对，一感直，觉好像他在把控着这对。个局势啊。这个地方，其实呢，这个棋的效率啊，就是说，作为白棋来说，没那么差，就是说，效率不是那么就是差，黑的效率也不是那么高。明白，也没有我们想象当中对，看上所去以的那行么。棋的过程中呢，你稍微缓一缓，比如说这手一个15目的棋被黑白棋白棋棋走走到了，到了，其实当时的话，这种地方。黑棋如果能猜到一个，你点都点不到，是这啊，目差好多。我点到一下，你挡住，就我已再不经离，我已便经便宜，宜很多了。这手棋大，这种观止阶段，其实我跟大家说一个体会，就是很多时候啊，就是说在很多局面下，你一直下得很顺利，很顺利，就是看到，比如像这盘棋，比如黑的如果这里就算不犯错误，一直很顺利，很顺利。如果在告某一个段落、告一段的时候，这手棋一旦被白棋吓着，形势一下子就很接近。接近了对，就是我们围棋中啊，往往有那个最后一个大场的这么一个概念。这手棋呢，就是以前不之前，在这手棋出现之前，局势是均衡的，但是可能这个就谁把这个最一个后？是谁占了最后一步绝大的棋呢？一个是可以打破。原来平衡的局面，对，还有一种呢，就是追上原来我稍微落后一点的局面。是的。因为除此之外，就是盘面上没有和这手棋相匹配的大棋，那这手棋价值就巨大，或者说对。这个时候的一个先手价值特别大。你之前即便白的看上去在这中间这一带，或者南在旁边上这一带效率不太高，这忍耐忍耐忍耐，最后我是只能先手，这先手特别宝贵。是的。啊，我们先手这个价值，比如说，我是从形势判断上来说，我可以给自己多点五目棋，那一下子这局面就接近，甚至已经反超反了。超是。这部棋呢，这手棋的本局这手棋是也是挺关键的一手棋，一直说这手棋大，就这个跟这个相比较的话，这个差别太大了，15目绝对以上。那么我们刚才判断的是黑棋，这个冲两下就进去了，是吧？这个。这个冲，我估啊，计是他实在是有点优势的，有点乐观。要不然的话，曹老师，他这个跳眼线的呀，对，这个
这个冲是属于不用什么形容词啊？或者就是感觉过分乐观过分乐了，观是吧？没，就是没什么状态的了不起，或者没有什么胜负意识。对，就包括像您说冲对，的时候，这个挡也是。有点胜负意识，可能就不会冲了，再往里进。对，还是可能过度的乐观了。你早知道今日的话，其实最初黑棋跳之前先冲一啊，先下，冲了再先跳。冲。当然，这个其实那个哎，不太是像的，样，但是也其实说不定也蛮好的，哎，就是冲了跳进去，对，是他吧？就不能你夹住，哎，你后来被人家冲了一家，你就没去下了，再冲被人家打吃，嗯，这个就冲不着的。你就有的时候下棋啊，人在生活中其实也常常就是也会碰到这个情况，就是说有点，你不就是你不可能达到的一个愿望一个目标，对。你心老是不平衡，我总要还要去走一下，然后呢，你可能这个事情的结果你更糟，更难受，更对，糟，是会的，有更难受的结果等着你。就是这个时候冲就不要冲了，冲了进去，你其实就这个，就是你就就更是难实受了。战的不情再提了，况，就那边一走这个你，那整个的你就全盘来说，你就因为这两下就崩盘了，没是的，了，感觉上。是，所以这个无论是做人做事下棋也好，这个客观很重要。客观就是认清要楚，客不观，是我对，的，或者说就是人家的对，这个一定要有一种客观的心态，平衡的心态，确实是。是，那周鸿祎这盘棋，其实到后面的时候，真的是他也挺能隐忍的，就是啊对，保持着一个追赶者的这角些感觉色，是，哎，但是让你最后中国反超你了，是的，但是最后这游戏下的漂亮，这个尖了一棋，这个一挤的话，这个可能这个是这两步一出手啊，我想再乐观的棋手也瞬间就觉得这个形势已经已飞，已可能就废，已飞了。对，对，所以说那个金彩他英也是就，下出了强烈的胜负手，这个没法再容忍了。不，这职业棋手之间的对抗不可能就是说有那么大的优势。我这个尖了一级，我还能再借助这里这个接受不了，啊，对，无法忍受的，是。那周鸿祎这盘棋获胜了，其实他整个无权杯的表现还是蛮好的。战胜对，了吴宥真，战胜了，就相当于把韩国第二和第三已经战胜了，也是是进入了四强。的，那曹老师，我们要不给大家就先介绍到这里，一好会的，儿我们来为大家介绍也是焦点战于智莹的对决。好的，我们一会儿见。一会儿回。